OK，今天要练完了这个新闻吧？OK，所以就是毫不犹豫的说，妻子的冷漠让谢国伟心灰意冷，心灰意冷他坚持要求妻子给儿子抚养费，抚养费，抚养费，但是王静就是不同意。最后，谢国伟表示，他要通过法律途径来维护自己的权益。结语，嗯，结语，好的婚姻是夫妻之间携手并进，相互关心和扶持，而不是彼此伤害和彼此消耗。好的婚姻是夫妻之间抱团取暖，抱团取暖，对，OK，而不是一味的挑剔和索取，OK，索取，而不是像夏国伟那样，生活中对妻子王静不关心、不认可，妻子有困难的时候袖手旁观，人一旦寒了心，就很难在捂热看不到希望的环境，自然想要结束这段感情，重新开始新的生活。只是你可以结束婚姻，却不能背叛婚姻，因为那样不仅借是错上加错，还是带来更多的纷争啊。到现在还是工地吧。OK，纷争、麻烦以及伤害，婚姻虽然结束了，对孩子的爱却可以继续。你觉得呢？欢迎下方评论区留言。OK，这个新闻结束了。